请帮忙按赞、订阅、分享、开启小铃铛，谢谢。梦幻温哥华，城市与大自然的完美结合。温哥华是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的一座美丽、多元且充满活力的城市，坐落于太平洋沿岸地区。作为加拿大西岸的主要城市之一，温哥华以其令人叹为观止的自然风光、丰富的文化场景和多元的社区而闻名。这座城市被环抱在海湾和山脉之间，提供了极为独特的地理环境，为居民和游客提供了丰富的户外活动和探险机会。除了自然美景之外，温哥华也是一个蓬勃发展的经济中心，拥有繁荣的商业区、创新的科技产业和丰富的文化机构。其多元的人口结构和激动人心的饮食文化，进一步丰富了这座城市的魅力。无论是探索古老的历史区域，参与多样性的文化活动，还是沉浸在当地美食的享受中，温哥华都提供了一个充满活力和富有吸引力的生活环境。加拿大温哥华位于不列颠哥伦比亚省的西南部，坐落于太平洋沿岸，山脉环绕。温哥华被落基山脉和太平洋沿岸山脉环绕，使得城市四周都有壮观的山景。这不仅提供了迷人的视觉效果，还为居民和游客提供了丰富的户外活动机会。太平洋沿岸，温哥华坐拥太平洋沿岸，拥有美丽的海湾和海洋景观，这也意味着城市气候较为温暖和湿润，相较于加拿大其他地区更加温和。总体而言，温哥华的地理特征结合了山川、海洋和城市的元素，形成了一个风景如画、多姿多彩的城市环境。这些特征不仅赋予了温哥华独特的生态魅力，还为居民和游客提供了丰富的户外活动和探险机会。史丹利公园是位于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温哥华市区的一个巨大的城市公园，被誉为北美最大的城市公园之一。面积和位置，史丹利公园占地超过1000英亩，约405公顷，位于温哥华市区的西北端，毗邻市区和温哥华港口。自然环境，公园充满丰富的自然环境，包括树木、草地、湖泊和海滨。树木种类众多，包括西海岸云杉、红杉和枫树，形成了浓密的树冠，为游客提供阴凉的遮蔽。海滨和河口，公园西部临海滨，游客可以欣赏到壮丽的太平洋景色。此外，弗雷泽河穿越公园，形成一个自然的河口区域。史丹利公园花园，公园内设有精心维护的花园，包括玫瑰园、日本花园和英国花园等。这些花园在春夏季节绽放出各种缤纷的花朵，吸引着花草爱好者。行馆和博物馆，公园内有史丹利公园行馆，是一座仿照荷兰风格的建筑，现在是一个访客中心。此外，公园内还有卡比兰诺博物馆，展示了印第安文化的艺术品和手工艺品。游览方式，游客可以步行或骑自行车沿着公园内的游步道，沿途欣赏自然风光和艺术装置。公园还提供租借自行车、滑艇和马车等多种游览方式。格兰维尔岛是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温哥华的一个著名旅游区，拥有丰富的文化氛围和各种各样的商店、市场和艺术场所。格兰维尔岛公共市场，这是格兰维尔岛最著名的地方之一，提供新鲜的农产品、海鲜、糕点、手工艺品和当地特色美食。游客可以品味各种美味，并购买当地特产。艺廊和工作室，格兰维尔岛充满艺术氛围，有众多艺廊和艺术工作室展示当地和国际艺术家的作品，游客可以欣赏并购买画作、雕塑、手工艺品等。格兰维尔岛工艺市场，这是一个专门展示本地手工艺的市场，游客可以找到各种独特的手工艺品，包括陶器、首饰、纺织品等。格兰维尔岛剧院提供了丰富多彩的表演艺术节目，包括舞蹈、音乐、戏剧等，游客可以欣赏到当地和国际艺术家的精彩演出。加拿大温哥华艺术馆是一座重要的艺术机构，位于温哥华市中心，拥有丰富的艺术收藏，展示了加拿大和国际艺术家的作品。温哥华艺术馆的建筑本身就是一件艺术品，
沿建筑是由加拿大建筑师弗朗西斯·朗基利·沃宾斯基设计，风格为意大利文艺复兴建筑。馆内有多个展厅，提供了适合不同形式和风格的艺术品陈列。艺术馆拥有一个庞大而多样的永久收藏，包括绘画、雕塑、摄影、版画等多种艺术形式。加拿大艺术品的展示尤为丰富，包括印第安艺术、现代加拿大艺术以及来自不同地区的当代艺术。艺术馆经常举办临时展览，展示来自国际间艺术家的作品，以及特定主题或风格的艺术展。这些展览不仅丰富了艺术馆的内容，同时也为游客提供了不断更新的艺术体验。艺术馆致力于艺术教育和社区参与，通过举办讲座、工作坊、导览和学校项目，促进艺术的普及和理解。学生和社区成员可以参与各种教育活动，深入了解艺术的背后故事和意义。艺术馆内设有一个精品店，提供艺术品、书籍、饰品等与艺术相关的商品。一个咖啡馆为游客提供了一个放松的空间，可以在艺术氛围中品味咖啡或小吃。温哥华艺术馆通过其丰富的收藏和多元的文化活动，成为温哥华市的文化地标之一，吸引着来自世界各地的艺术爱好者和游客。格劳斯山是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温哥华北部的一座山脉，也是一个四季娱乐胜地。在冬季，格劳斯山成为滑雪和滑雪板的天堂，拥有多条精心设计的滑道，适合各个水平的滑雪者。山顶设有滑雪和滑雪板租赁服务，并有专业教练提供指导。前往格劳斯山山顶的最方便方式是搭乘格劳斯山缆车，这是一条现代化的缆车，搭载游客飞越山脉，欣赏到壮观的城市和海洋景色。格劳斯山山顶有一个丰富的娱乐和休闲设施区，游客可以在山顶享受美食，品味当地特色料理。此外，还有商店、观景台、展览和活动场地等设施。在冬季，格劳斯山的冰场开放，供游客进行冰溜冰和冰球等冰上活动，这是一个适合家庭和朋友的娱乐场所。格劳斯山不仅是冬季的滑雪胜地，夏季也提供各种户外活动。山上有徒步和登山步道，游客可以欣赏自然风光并挑战自己的体力。格劳斯山还拥有一个野生动物保护区，展示了一些当地的野生动物，包括獾、狮子、山羊和鹰等。游客可以参加生态导览，了解这些动物的生态和保护情况。格劳斯山经常举办各种节日活动和户外音乐会，为游客提供更多娱乐选择。总体而言，格劳斯山是一个集合滑雪、户外活动、自然观赏和娱乐于一身的多功能胜地，为温哥华地区的居民和游客提供了一个丰富多彩的度假和休闲场所。加拿大温哥华以其丰富的海鲜资源和新鲜的海鲜美食而闻名，这里的餐厅和市场提供了各种令人垂涎的海鲜选择。龙虾是温哥华海鲜市场的常客，无论是龙虾盛宴还是清爽的龙虾沙拉，都能品味到新鲜丰润的口感。本地蟹种类繁多，包括阿拉斯加蟹和蓝蟹等，蟹肉鲜嫩味美，通常以蒸、烤、煮和炸等方式呈现在餐桌上。温哥华供应各种贝类，如扇贝、蛤蜊和生蚝。生蚝酒吧是当地常见的用餐方式，游客可以在那里品尝到新鲜的生蚝。温哥华以其优质的海鲜腌品而闻名，特别是腌三文鱼。这种经典的温哥华美食可以在早餐、三明治或作为头盘享用。温哥华有许多风格独特的渔人小屋餐厅，这里的装潢常常反映出海洋的元素，让用餐者感受到海湾的氛围。Granville Island Public Market 等海鲜市场是品尝温哥华海鲜的理想地点。这些市场提供新鲜的海鲜，游客可以挑选自己喜爱的海鲜，或者在市场内的餐厅品尝即时烹制的美食。温哥华还经常举办海鲜节，集结当地和国际的厨师，展示各种新颖和美味的海鲜菜式。加拿大温哥华拥有庞大且多元的亚洲社区，这使得亚洲美食在这座城市中极为丰富。温哥华
以其高质量的日本料理而闻名。市内有许多寿司店、拉面店和烤肉店，提供正宗的日本美食体验。某些餐厅也提供高级的怀石料理。温哥华的韩国餐厅提供丰富的烤肉、拌饭、石锅拌饭等传统美食。城市中心和社区中都能找到具有地道风味的韩国料理餐厅。越南料理在温哥华的饮食景观中占有一席之地。餐厅提供传统的越南河粉、越南卷、牛肉河粉汤等美味料理。温哥华的泰国餐厅呈现多样化的泰国风味，包括咖喱、冬阴功汤、泰式炸春卷等。一些餐厅还提供特色的泰式小吃。部分餐厅提供马来西亚和新加坡的美食，包括炒果梨虾面、咖喱牛腩饭等，让游客品尝东南亚风味。温哥华也有一些提供台湾小吃的餐厅，例如珍珠奶茶、卤肉饭、盐酥鸡等，满足了喜好台湾美食的人士。温哥华是一个充满活力的城市，同时也是咖啡文化的枢纽之一。这里的咖啡文化融合了多元的风格，满足了各种口味和偏好。温哥华拥有大量独立的咖啡馆，这些小而精致的咖啡店通常由对咖啡有着热情的咖啡师经营。这里的氛围温馨，提供高质量的咖啡和独特的手冲咖啡。除了独立咖啡馆，温哥华还拥有许多知名的连锁咖啡店，如星巴克、一奇、波莎等。这些连锁店提供了丰富的选择，吸引了大量的顾客。一些咖啡烘焙坊和烘焙工坊让顾客能够欣赏到新鲜烘焙的咖啡豆。顾客可以购买新鲜烘焙的咖啡豆，或者在现场品尝烘焙过程。温哥华的咖啡店经常推出一些特色咖啡，如手咖啡、拿铁艺术、氮气咖啡等。这些创新的饮品受到咖啡爱好者的喜爱。温哥华举办各种咖啡相关的文化活动，如咖啡节、拉花比赛等。这些活动吸引了咖啡爱好者和业内人士参与，分享对咖啡的热爱。与其他加拿大城市一样，温哥华的咖啡文化也注重永续发展。很多咖啡店使用可再生和可降解的杯子，以及支持公平贸易的咖啡豆。总体而言，温哥华的咖啡文化是一个兼具创新和多样性的社群，提供了各种风味的咖啡选择，并鼓励人们在放松的环境中享受咖啡的美好。夏季狂欢节时间通常在每年的8月份。描述：温哥华夏季狂欢节是一场盛大的同志骄傲活动，吸引着成千上万的游客参与。活动的重头戏是彩虹色的游行。游行队伍由当地的 LGBTQ+ 社群、企业和社会组织组成，充满着欢乐和热情。除了游行，还有音乐、舞蹈、派对和文化活动，全程充满了欢乐、包容和庆祝多元性取向和性别认同的氛围。温哥华国际电影节时间每年秋季举办，通常在9月至10月之间。描述：FIF 是北美洲最大的影展之一，为观众带来各种优秀的国际电影。影展包括数百部来自世界各地的剧情片、纪录片、短片和动画。影片风格多样，从艺术电影到商业大片，吸引了大量影迷和电影从业人员。观众有机会参与影片放映后的问答环节，与导演和演员交流。夜间市集时间：夏季至秋季，各区域夜市分别在不同时间举办。描述：温哥华的夜间市集是一个融合美食、手工艺品和表演的夜间活动。市集上有各种各样的摊位，提供从异国料理到当地特色小吃的美食，同时还有手工艺品、艺术品和古董等商品，以及音乐表演和文化节目。夜间市集的氛围热闹，吸引了家庭、朋友和游客共度愉快的夜晚。这些活动展现了温哥华在夏季至秋季的多元文化和丰富艺术生活，为居民和游客提供了欢乐、放松和文化交流的机会。加拿大温哥华地区拥有丰富的自然资源和多元文化，这些因素共同影响了当地的特产。枫糖制品是加拿大的代表性特产，而加拿大西岸地区，包括温哥华，也不例外。
枫糖浆是从枫树提取的天然糖浆，可用于烤松饼、煎薄煎饼和其他早餐食品。此外，还有枫糖糖果、枫糖饼钱等枫糖相关的产品。温哥华岛是温哥华附近的一个大岛，该地区以其新鲜的海鲜、葡萄酒和特色手工艺品而闻名，特别是考特尼附近的好产区，提供了一流的太平洋生蚝。由于温哥华气候适合冰酒的生产，这种甜美的葡萄酒在这个地区非常受欢迎。冰酒是在冰冷的冬天中收的葡萄酿制而成，具有浓厚的果味和天然的甜度。温哥华地区拥有丰富的太平洋三文鱼资源，包括春季的春龟、秋季的红龟等品种。这些三文鱼具有肉质鲜美，是当地饮食中不可或缺的部分。温哥华地区有着丰富的原住民文化，当地的原住民艺术品如传统的图腾柱、传统编织品和木雕等都是受欢迎的特产。游客可以在当地的艺术画廊或市场中找到这些独特的手工艺品。温哥华地区的气候适合小果树的生长，因此蓝莓和覆盆子等小果类水果在这里是丰盛的。新鲜的或加工的蓝莓和覆盆子制品，如果酱、果汁和冰淇淋是当地的特色。梦幻温哥华以其独特的魅力，将城市生活与自然美景完美融合在一起。这座城市拥有壮丽的山脉、蔚蓝的海洋和绿意盎然的公园，为居民和游客提供了丰富多彩的生活体验。在这里，人们可以在市中心的繁华区享受现代化的便利，同时又能轻松前往郊区的大自然中感受宁静和平静。梦幻温哥华的城市景观充满活力，拥有多样化的文化和娱乐场所，让人们可以尽情享受城市生活的乐趣。无论是品尝美食、购物，还是参加各种艺术文化活动，都能在这个城市找到满足。同时，温哥华的人民热情好客，多元文化的融合也使得这里充满了活力和活力。然而，温哥华最令人着迷的，可能还是其与自然环境的密切联系。这座城市被壮丽的山脉所环绕，拥有众多迷人的自然景点，如史丹利公园、格兰岛和威士拿山等。在这里，人们可以徒步、骑自行车、滑雪、划船等各种户外活动，尽情享受大自然的恩赐。总的来说，梦幻温哥华将城市与大自然的完美结合展现得淋漓尽致。它是一个充满活力、多姿多彩的城市，同时也是一个拥有壮丽自然景观的天堂。无论是追寻现代都市生活的快节奏，还是沉浸在大自然的宁静中，温哥华都能满足人们不同的生活需求，成为一个令人心驰神往的梦幻之地。